老板，这还没给钱呢您。哎，老板，我刚给过您钱，您忘了吧？哎，怎么着？您还想赖账不是？我给完您钱，我才要走的呀。哎呦，您可看好了，这是长春。啊，你们待会儿给评评理，这位拿了药就走，不给钱。老板，您看我这记性，刚才是我忘记了，不好意思啊。这钱您甭找了，谢谢。哎。 来的路上没人发现吧？这点我比你要小心。从今天开始，不要再联系我了，也不要到满映去找我，我怕记者会拍到。啊，看来女明星也不好做呀。是啊，我是满映的脸面，如果被他们发现我的身份是日本人，满映就不攻自破。 我明白，郑总，没看见我在吃饭吗？有重要的事情。烫上高毒气弹，一定是他们。带上人马上出发。嘿，怎么了？你这身装束，不会被人认出来吧？应该不会吧。 哎。 哎。 哎，徐旭，大佐。哎，外面的人呢？10分钟之前，松田带着他们离开了。有什么事情比看人质还重要？说是有很重要的事情，什么事情没有说？ 那个黎少梅有什么动静吗？没什么动静，很听话。真是沉得住气啊！既然阿不宽的人都撤出去了，那就再找个机会试探他一下。嗯，您的意思是？ 明白。哎，你试一试。同志，那个组织，让我来营救你。记住，一定要加上同志。同志，好好练练。
哎，同志，周总，就这。兄弟，破门。你带着安娜、周如还有小周，去老地方等我们。好，那你们呢？不行，我得走。哎，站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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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什么？你给我搂住火，别坏事。好，今天就让这小子捡一条命。你放心，这个仇找机会，我一定给你报。老魏，手上的伤没问题吧？早都没事了。刀子、刀壮，你们三个跟我走一趟。走。注意安全。铁雷。照顾好他们，放心吧，哥。走，走吧。周总，人不在屋里，从后窗逃跑了。我们在满营的同志窃听到，少梅就关在这边十七号楼里。白天少梅还给满营打过电话，这说明她没有暴露。老三，你看，有问题。快，少梅同志！你们什么人？我是来救你的。各个路口，我懂了。懂啥了？分钟之前让铁雷跑一趟，是把他们给调过来，让他们打我们，然后我们再来打他们。不错啊，大壮，这吃饱睡足了，脑袋也变好使了。不过依我看。你就猜对了一半了，啥？一半？那还有呢？一会儿告诉你们。走。放手！你们什么人？放开我！放开我！少尉同志，少尉同志，你冷静，组织让我来营救你。组织？什么组织？你们在说什么？我们从哈尔滨调过来的，周围全都是眼线。方便说话，快走！我是绑匪抓来的肉票，你们在说什么？我根本听不懂。快走啊！别多说了。你们放手！你们放开我！我根本听不明白，放开我！龙蛋，鬼子来了！快，快走啊！快撤！我们救错人了，姑娘，快走，快走！我都是鬼子，快走！放手！放开我！放手！是中计了，这是刚子的调虎离山之计啊！宋典，马上带人去安落。嗨，你们几个，给我来！刚子果然名不虚传。周子，刚子他把我调过来，这目的他只有一个，他是想要救林少梅。他现在已经知道事情是你们做的。小泉这个蠢货，一定在什么地方露了什么破绽。我现在奇怪的是，刚才为什么调走你，没有调走小泉清？是何用意？那
难道刚子也不知道小泉京参加了这件事吗？啊！我以为你早有判断，你为什么不亲自带人过去？人要是落在小泉京手里，松田是一点胜算都没有。 硕子，我这么做就是为了多待时间陪你。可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刚次不知道小泉清的人在那栋楼里，他会怎么做？硕子，你放心，我不会让小泉清占了这个便宜。 十级号楼西边的巷子里，发现了四个人，来路不明。好，继续盯着。是。这又是哪路神仙？快看，快看！站住！ 老魏，把枪放下。什么人家放枪？这可能就是我刚才跟你说的，没猜到的另一半吧。赶紧走，再不走来不及了。跟他们走。走。 几位好汉，亮个底吧。你们是哪路的？小媳妇在路上得了麻子，老舅托我来拿药。 我这治不了麻子，只能治疹子。九台车站的动静是你弄的吧？刚次同志，真是你们！见到你们真是太好了。是啊，这怎么回事？啊，我们的人一直在这盯着，一共有两波鬼子，第一波一个小时前撤，这波他不知道在搞什么鬼。哎，你好，松开我！什么人？松开我！小泉清。 他也到了长春。小泉清生性多疑，他可能是在试探少梅的身份。你们也是来救少梅的？三两句话说不清楚，我们换个地方。好，大胆。阿部局，你所谓的重要任务，就是抓钢刺吧？钢刺来过了。大佐，什么意思？ 冈北，四个人都是一招致命，手法和劳工营一模一样。怎么样，被人下套的感觉舒服吧？别在兜圈子了，冈次在哪儿？我要是知道冈次在哪儿，还会站在你的面前吗？是吗？冈次当着你们这么多人的面，徒手杀死了四个人。 而你们却一枪都没放，还让他给跑了，我真的很怀疑你们的能力啊！哦，对了，冈本，你不是很能打吗？阿部宽中佐，我们带走林少梅是想试探他，谁知道这次冈子会来？冈本，是吗？
好在我对你有了解，要不然的话，我会怀疑你是刚子的卧底。你说什么？你闭嘴！把手放下，孙天君。 阿部局，如果你的人不离开这里，还会发生现在的结果吗？你是不是得考虑一下，你我之间的合作还有没有必要继续下去？好像是我在给你机会。你别忘了，你来长春是干什么的？如果将军知道你放下满眼不管，他会怎么想？ 只有没有能力的人才会向将军打小报告。好了，人不是没有丢吗？天小姐说的没错，筹码还在我们的手里，牌局仍然由我们来掌控，还有机会。阿北，在。另外再找一个地方。 把林少梅转移到哪去？哎，孙师傅，你说这些有什么意思啊？这朱丹达水一场空，这不瞎折腾吗？大壮，这一趟没白跑。你看，咱们判的人不是来了吗？听你这话的意思，今天晚上的行动不是冲少梅啊，是冲我呀？嗨，我们几个跟着他倒习惯了，这天上地下啥事儿都知道，可就是不肯告诉我们。 刚子同志，那你给大伙去去疑吧。我们去过事先约定的接头地点，可那儿已经空了。今天我看新闻，我才发现，少梅被绑，正是你们临时转移的原因。所以呢，今晚的行动，一方面是为了救少梅，另一方面也是为了把你们给引出来。我相信你们也跟我们一样，早就查到了，只是不敢动手。 这一切看似巧合，其实绝不是巧合那么简单。哎，你一直叫少梅，怎么你们以前就认识吗？那当然了。林少梅的姐姐林少卿，就是她的未婚妻。你就是文龙啊？刚次是少梅的姐夫？ 看来少梅没少在你们面前责备我。啊，我只知道，少卿同志是在和刚次执行任务的时候牺牲的，但我绝想不到，刚次居然是少梅的姐夫。少卿就是死在阿不宽的手里，所以阿不宽绑少梅，目的是想把我给引出来。 今晚，我想要一心对付刚子。刚子一旦落网，我有可能掉进热河。今晚，直接坐庄吧。原来如此。 我说我怎么看不明白，这小日本为什么演这么一出呢？我也没想到，这小权倾怎么会被掺和进来？一个小鬼子已经够难缠的了，现在两个绑在一块儿，更加难对付。这个小权倾现在奉命驻守满营。
我们把少梅安插进去，潜伏到田心儿身边，小泉清肯定会试探她。哎，对了，少梅老在我面前说，她这个姐夫是如何无能无能。她要是知道你另外一个身份是刚刺，那所有的矛盾、所有的误会全能化解。哎，行行行，这面多大呀？别乱说话。铁雷，刀子，你们两个跑一趟，把东西取回来。好。什么东西啊！我也去。大壮，别添乱。今天这出调虎离山之计，其实有三重功效。除了救人，跟引人出来，还有什么功效？老魏啊，像你这么有本事的人，才看出两成啊。谭小姐，不是一直也好奇，我从暗格里拿出来那箱子，里面到底装的是什么吗？一会儿就为大家揭晓。刚子同志，咱们进一步说话吧。好，你忙你的。来，咱们现在聊聊正事儿吧。请讲。昨天我们联系了掌柜的，了解了一些情况。今天呢，又看到你们和日本人动手，这我才相信你们是自己人。明白。掌柜的让我转告你，虽有狂风暴雨，但你一定要坚信，你不是一个人在撑船。这一点，我从未质疑过。那就好。掌柜的指示，下一步的目的地是奉天城。我们有同志在中央银行奉天支行，他会告诉你怎么做。更重要的是，我们有位同志在奉天照相馆工作，掌柜的让把那个胶卷在那儿洗出来。我知道了，还是掌柜的想的周到啊。是啊，跟你接头的这位同志也非常谨慎，除了我和掌柜的以外，他只认信物。信物什么样的？是一枚赌场的筹码币。这枚筹码币是这位同志特制的，表面上看起来和奉天城大多数赌场的通用筹码币是一样的，但实际上重量上有分别。不过掌柜的意思是我护送你们到奉天，有我在，这枚筹码币暂时用不上。有劳你了。应该的。啊，还有一件事情我想让你帮忙跟掌柜的说一声。什么事儿？外面那几位都跟我谈过了，他们想加入我们的组织。信得过吗？一路上出生入死，绝对信得过。他们可都是虎将。好，我一定转告掌柜的。有劳了。现在我最担心的就是少梅同志，他奉命潜伏在满映，搜集证据，揭露满映的真相，破坏满映成立之后用于给我们中国人洗脑的电影拷贝。现在少梅被捕了，我怕会影响这次任务。还有就是，小泉清和阿不宽现在已经联手了，盯住了所有出城的道路，我们怎么出城是个大问题。小泉清和阿不宽联手，倒不算是件坏事。这话怎么说？你见过狗跟狐狸成为朋友的吗？好，我明白了，他们俩不对付。他们联手是虚有其表，而我们却是货真价实的同志。你这话的意思是有办法了？等铁雷把东西取回来，我再细说。什么东西？一个可以揭露满映真相、救出少梅的好东西。好。小鬼子盯着呢，走。
作，就是为了多待时间陪你。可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刚四不知道小泉清的人在那栋楼里，他会怎么做？淑子，你放心，我不会让小泉清占了这个便宜。哎呀，这玩意儿太厉害了，还会学人家说话呢。这个日本女人的声音是谁呀？听声音像是田星儿。从这段录音上可以确定两点：第一，林少梅被绑是日本人一手策划的；第二，这个田星儿是个日本人，和阿不宽曾经有过情史。哎呦，这阿不宽也没闲着呀，一边追着我们，一边还有心思在这泡妞呢。本来呢，我只是想录一下阿不宽和他手下的对话，没想到却卷进来这么一个田心儿。其实这些情况少梅已经侦查出来了，我们之前有一张田心儿和一个日本军官的合照，这张合照我们之前并没有在意，看来现在可以派上大用场，这个日本军官就是阿不宽。哼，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件事儿就好办了。说说你的办法。既然咱们都出不去，那就两件事儿一起办。这第一步，孙凯同志，你有没有联系小报的渠道？最好是那种日本人查不到、不能公开发行的那种报纸。这个好办，你要在这个时候揭露满英的秘密，我们就拿少梅给我们的证据做文章。你是想把他们的丑事曝光出去？这时候给他们一点点压力，相信他们会放人。压力？我去，人家都说了，利用报纸，报纸，报纸，你知道是什么东西吗？我可以帮忙，我以前在苏联就是吃这碗饭的。对，既然他们这么喜欢利用报纸造声势，那咱们也造一次。他们利用报纸报的是假新闻，而我们呢，报的却是真相。你就快点说该怎么做吧，我这么久没干活，手早就痒痒了。刚才我说的是第一步，我的第二步计划是。孙老师，我觉得这段可以把这些内容加进去。您看啊，我们这次呢主要是以田心儿和阿不宽多年前的这张合影来推理真相，这些证据客观事实，而我们要做的是引导读者去猜测背后的真相。我觉得我们应该以花边新闻的方式来报道，不要直接影射满英和日本人，这样对于发稿人也是一种变相的保护，您觉得呢？行啊，安娜，你这太厉害了，连我这个主编都让你挑出毛病了。没有，我这也是班门弄斧。行，你说的有道理。好坏好坏，出了大新闻！好坏好坏，老头，我们来份报纸。给我一份报纸。给我份。大总，不好了。怎么了？您看。这是哪家报纸印的？一大早就在卖，我们得到消息的时候赶过去，人已经不见了。孙铁，阿不宽呢？不知道。八哥，这下他惹大祸了。出来了，终于出来了！出来了，来了！田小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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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您和一位叫阿不宽的日本军官有地下恋情，请问这件事是真的吗？是啊，是真的，这是没有的事情。您看一下，田心儿小姐，我说一下，看是阿不宽出的。说说吧，田小姐，说一下，田小姐，田心儿小姐，你与日本军官保持恋情，是与政府宣传的日满一家并不相悖。如果这是真的，您为何一直要隐瞒呢？还有别的问题吗？站在您旁边的这位就是阿不宽中佐，请问他在您家留宿，这又作何解释啊？还有别的问题吗？根据报上所言，您隐瞒身份是担心身份暴露之后会被关键的媒体运营炒作，而影响到满英的正式运营吗？
请你注意你的措辞。还有没有别的问题？田小姐，我们今天接到了很多热心读者的来电，他们猜测，会不会是林少梅女士发现了您日本公民的身份，并且发现了您和阿部宽中佐的恋情，现在已经被害了？还有没有别的问题？请您回答我刚才的问题。是，回答我们一下。关于我的身份，报纸上早有刊登，如果大家不相信的话，可以逐一核实。我跟阿部宽先生就是朋友，你们看到的那张照片是我10年前去日本旅游的时候认识阿部宽先生合影留念的。田小姐，那如何解释阿部宽中佐在您家中留宿一件事呢？啊，当然了，读者非常关心您的私人问题，请您回答这个问题。是啊，是啊，您回答一下，说一下。阿部宽中佐确实留宿在我家，但是是因为中佐答应我会帮我营救林少梅女士，我们一整晚都在研究营救计划。大家都知道，林少梅是我的助理，但是我们的感情很深，形同姐妹。只要能救出少梅，我会放弃一切。我只是一介女流，请大家不要为难我，请你们相信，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救出少梅。中佐已经答应我了，他会不惜一切代价帮我救出少梅。我相信，少梅很快就会回到我的身边。诸位，田小姐刚才说的都是真的。借此，我希望记者朋友们把我说的话都刊登出去。我阿部宽与帝国军人的荣誉担保，如果绑匪今天之内不把林女士放回来的话，我们将采取强硬的措施。阿部宽中佐，您所说的强制措施指的是什么呢？林少梅女士不仅是田小姐的好朋友，她也是我们的合法公民，我们有责任和义务确保她的安全。如果绑匪还不把林女士放回来，我将出战我的特战队，全程搜捕，确保林女士的安全。各位记者朋友们，谢谢你们对我的关心，今天就到这里吧，好吗？啊，各位同仁，既然阿部宽中佐已经给我们表了态，我看咱们就散了吧。嗯，是啊。辛苦各位，谢谢。这是个机会，小将军，你是想借助营救林少梅这个理由，搜索藏在案中的钢刺？没错。大泽，这份小报我看过，上面的消息确有其事。如果把他们逼急了，再爆出别的消息来，你有没有想过后果？舆论是很难控制的，别说是满印了，就是整个东北的秩序也会受到影响。这是在东北，是我们关东军管控的地方，谁敢来说话？大佐，恕我直言，你不觉得钢刺内部有一个新闻高手吗？他可以不露痕迹地把别的消息再爆出去，到时候关内所有的新闻都咬住不放，我们可就麻烦了。你说的没错，钢刺身边的安娜就是一个资深记者。那你们说怎么办？我的话已经放出去了，你可以顺水推舟把林少梅放了。放了林少梅，这是唯一的选择。反正林少梅也不知道谁绑了她。小千娟，记者救的门外，这件事情要是没有结果的话，恐怕很难收场。
谢各位记者的到来。啊，各位记者不要再拍了，今天的主角不是我，是我生命中最好的朋友林尚梅小姐。谢谢天青啊，谢谢帮助我的各位朋友。各位先生，各位女士，记者们，林小姐只是受了一点轻伤，没什么大碍。林尚梅女士，请问一下，你知道绑你的是什么人吗？我不知道。田小姐为了救你这两天废寝忘食，你有什么话想对她说吗？心儿，谢谢你。各位记者朋友，林小姐已经折腾两天了，非常辛苦，她需要休息。今天就到这儿吧，辛苦你们，请回吧。林小姐，你有问题吗？林小姐，回答一下我们的问题吧。请大家过来，是想给大家一个满意的答复。现在林尚梅女士非常安全，啊，请大家呢不要再劳心了，谢谢各位。这位先生，请问您能准确地判断出这帮劫匪的身份吗？我们会很快查清楚他们的身份，请你们回吧。哎，这位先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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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说几句吧，说几句吧，先生。我们这样去做就可以了。安娜，嗯，你回房间歇会儿吧。啊，对对对，赶紧歇着去吧，昨儿一宿没睡。嗯。行，那我先去睡会儿。好好睡一觉，养足精神，明天咱们就出城。事情恐怕没那么简单吧？我觉得少梅暂时是安全的。到目前为止，少梅是我党的身份，这一点还没有被暴露。就这一点，也算是个好消息。是啊。我找机会跟他接头，完成明天的任务，马上送他出城。嗯，我已经让少梅去休息了。这下你们满意了吧？现在我们可以说说接下来的重点了。重点？这篇报道的内容，你们有没有想过从哪里来的？大佐，你还在怀疑少梅的身份？没错，还有这张珍贵的照片。什么人有机会能够接触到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是我在日本拍的，现在还在我日本的家里，少梅不可能有渠道得到它。哦，那就是说是一个无关的人，通过无关的渠道获得了这张照片，被冈寺用来做了文章。有这个可能。那这就奇怪了。有什么好奇怪的？共产党做事的风格，我想我们都还是了解的。这张照片何等的重要，共产党怎么会为了一个与自己组织没有任何关系的人曝光出这么重要的证据？我没有必要针对一个女人，我只是担心冈寺现在走投无路，他们会利用满印大会制造出城的机会。如果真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麻烦了。现在只有两种可能：一，林尚梅是共产党，冈寺在营救同伙；二，林尚梅不是共产党，冈寺营救他一定是有其他的目的。再往下想想，林尚梅就算不是共产党，冈寺救了他，接触了他，并且了解了满印大会的全部内容和细节，再把这细节和内容传递给当地的地下党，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我们不难猜测到吧？大会结束后，
赶紧的，啊！等大会结束之后，我们就可以腾出手来，全力对付钢刺。宁少梅，她的作用也就用完了。到时候，我们可以加点料。苏子小姐，你不会不舍得她吧？大佐。 就算你不提醒，明天他也必须消失。西风飒飒，战旗如花，男儿猛志当户杀。 血飞溅，漫天红霞，寇敌未灭，誓不卸甲，征途漫漫斩魔杀，一起慷慨，兵戈铁马，傲骨似铁。 笑靥如花，总有深情难相护。为赴国难，各奔天涯。孤胆纵横，浴血拼杀，壮士排战归来日，西风飒飒，战旗如花。 志当湖沙，热血飞溅，漫天红霞。戈壁未灭，誓不卸甲，征途漫漫斩魔杀，一起慷慨。